穿越过来的第一天，我毫不犹豫的把原主看而得不到的老婆睡了7次，再来一次吧，混蛋，已经4次了，你有完没完？抵达了宋南英别墅的时候，已经是晚上9点多了，10几个保镖正在夜间巡逻。对于我的到来，倒是没有多说什么，毕竟大小姐交代过，我在别墅是可以自由行动的。进了客厅，几个佣人正在打扫卫生，看到了我的时候，俱都恭恭敬敬的点了点头。顾先生来了，其中一个佣人笑着说道。我点了点头。宋南英呢？大小姐在房间休息，需要我去通报一声吗？不用，我找她有点事儿。说着，我起身朝着楼上走去，佣人也没阻拦，反正大小姐交代过，以后顾里来了之后是不需要通报的。宋南英刚刚洗完澡，正在床上休息。其实例假期间她没有洗澡的习惯，但是身子黏黏糊糊的实在是太难受了，尤其是她觉得自己的手很脏，明明都已经洗过很多次了，但她依然觉得脏。一想到上午在北山山顶的画面，宋南英就气得恨不得剁了自己的手。自己当时真是脑残了，怎么就答应那个狗东西给她做那种事情？正生气着，房门突然被推了开。宋南英扭头扫了一眼，看到是我的时候，她的心中莫名闪过了一道惊喜。但一想到自己上午做过的事情，尤其是看到自己那鲜白的玉手时，宋南英瞬间就气得想咬死我。狗东西，你来做什么？宋南英没好气地质问道。我笑了笑说道，想你了，来看看。宋南英心中又是一喜，但嘴巴上却怒喝道，滚蛋，我不想看到你。我好像没听到他说话似的，径直走到了他的床边，然后脱掉了鞋子，翻身上了床。宋南英瞬间炸了，不是，这个狗东西现在竟然已经嚣张到这样的地步了，自己的床说上就上了。狗东西，你想找死？我顺手将香香软软的他揽入了自己的怀中，正要说话，卧槽，宋南英怎么穿的这么少啊？她穿的确实不多，刚刚洗完澡之后，她就穿了条小内内，外加一件简单的白 T， 她觉得这样很舒服。而且谁能想到我这个狗东西会突然出现啊？而且还肆无忌惮的上了自己的床。宋南英正要怒气冲冲的将我踹下床，可就在这时，她突然怒吼道，狗东西，谁让你脱裤子的？你的腿这么凉，我身子暖和，当然是想给你暖和暖和。我义正言辞的说道。宋南英笑了，她被气笑了，活了20年了，可真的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人。她到底是什么材料做成的？怎么能这么无耻啊？别太感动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我搂紧了宋南英之后说道。肌肤紧贴的瞬间，宋南英心间一颤，她又羞又气的直接踹了我一脚，但我似乎早已预料到她会这么做。就在她踹自己的瞬间，我伸开腿，将宋南英的一条腿夹在了自己的两腿之间。宋南英使劲挣扎了一番，可惜没什么卵用。她不仅没能成功的将腿从我的两腿之间抽出去，反而还被我将她的另外一条腿也夹在了两腿之间。宋南英崩溃了，她简直要疯了。狗东西，你别找死！宋南英近乎咆哮的说道。我摸了摸她的小脑袋，好了，别生气了，我今天晚上无家可归，让我在你这儿对付一宿吧。你放心，我什么都不做的，反正你现在是大姨妈期间，我想做也做不了，你无家可归关我屁事。现在立刻马上从我床上滚下去，不然的话真的会对你。后面的话宋南英就说不出来了，因为我用嘴唇堵住了她的嘴唇。宋南英支支吾吾的挣扎了起来，可没挣扎一会儿，她便软在了我的怀中，彼此的呼吸急促，呼出来的热气不断的打在对方的脸颊上。亲了一会儿，我放开了她。宋南英又羞又气的瞪了我一眼，但娇喘连连的她终究没有再说出让我滚蛋的话。我见状笑了笑问道，想知道薛仁今天跟我都说什么了吗？有屁就放。他给了我100万，准确的说是每个月100万，让我做他的小弟。想到了，不出意外的话，你其余的几个手下也会陆续开始拉拢我，而且他们一个比一个开的条件好。对于我说的这些，宋南英深信不疑。自从周老三开始拉拢我开始，宋南英就知道其余的那几个手下绝对不会无动于衷的。狗东西，我还是那句话，你要是敢背叛我，我弄死你！我捏着他光洁如玉的下巴，笑眯眯的说道。放心好了，我还没睡到你呢，我怎么舍得背叛你？再说了，你这么香香软软的，我也有点舍不得背叛你。尽管被这个狗东西给调戏了，但不知道为什么，宋南英的心里边却莫名有种心花怒放的感觉。狗东西，我问你，半年之后我该怎么收割那几个手下？你们现在谁更强大一些？若是单比的话，自然是我，可若是他们联合起来的话，那我毫无胜算。那就培养你的势力，为了不打草惊蛇，你可以暗中进行，其实也不是非要等到半年之后，只要你觉得自己的势力可以轻而易举的干掉他们的时候，便可以出手了。可我的周围现在布满了他们的人，就算我想暗中进行，但他们绝对会在第一时间得知。要不你替我暗中培养吧。宋南英顺口说道。只是话音刚落，宋南英突然觉得这个办法不错，她一翻身趴在了我的身上，有些兴奋的说道，对啊，狗东西，你替我培养吧，真的，我给你钱，你暗中替我培植一股子身手不凡的手下，到时候杀他们一个措手不及。我笑了笑，这事儿不难，不过什么？不过除了钱之外，我还想要借用你一样东西。什么？我用手指轻轻的揉搓了一下宋南英的性感红唇，笑眯眯的说道，你的嘴巴。宋南英又羞又怒，就知道这个狗东西在打自己嘴巴的主意。今天上午在北山山顶的时候，这个狗东西就一直盯着自己的嘴巴，恐怕那个时候就想用自己的嘴巴了吧，真想给剁碎了喂了院子里边的那几条狗。但宋南英忍住了，眼下正是需要这个狗东西的时候，若是贸然拒绝他的话，恐怕会引起他的不满，还不如先稳住他，等到干掉那几个手下再说。念及如此，宋南英突然娇媚一笑，她伸出纤纤玉手，在我的嘴唇上轻抚了一番，随后她趴在我的耳畔吐气如兰的说道，狗东西，想用我的嘴巴可以，但是你得先帮我坐稳现在的位置，最好是除掉那几个手下，到时候别说用我的嘴巴，其他地方也不是不可以。我笑了，宋南英，你这画饼的手段可一点也不高明啊。再说了，你已经输给我了，等你大姨妈走了，我就可以吃掉你，可须等到帮你干掉那几个手下。宋南英一怔，该死，忘了这茬了。沉思了一会儿，宋南英突然羞臊的说道，狗东西，嘴巴不可能，我最多用手。我正要说话，绿泡泡响了起来，信息是备注为
谓蛆虫的人发来的。所谓的蛆虫就是我的那个便宜弟弟顾南。大哥，你以为你傍上了林柔就想踩到老子的头上拉屎撒尿，做你的白日梦去吧？不怕告诉你，我们顾家傍上了白家，白大少已经联系过你了吧？我的好大哥，你的好日子就要到头了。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，你是不是很难过？但是没关系，我爽就行。识相的话就麻利的滚过来，给老子跪下道歉。兴许老子一爽就会把你当成个屁一样放掉呢。我冷笑了一声，真是刚瞌睡就有人送来了枕头，自己还正发愁该怎么收拾顾南呢，没想到他自己撞在了枪口上，很好，简直不能再好了。我迅速给顾南回复道：你在哪儿？怎么想给老子跪下道歉？对，我现在已经清楚地意识到我的错了，给我个地址吧，我现在就去给你跪下道歉。我冷笑着回复道。收到了这条信息的时候，顾南心情爆爽，他做梦都没有想到我竟然会主动认怂，而且还是如此的低三下四。妈的，顾里，你他妈也有认怂的时候啊！没办法，你们现在傍上了白家，我确实害怕。顾南爽的要上天了，西郊别墅，给你1个小时的时间，你最好别耍什么花招，不然的话，我分分钟让白少弄死你。好的，我马上过去。关闭了我正要说话，却是见宋南英正一脸鄙夷的看着自己，我在他翘挺的蜜臀上直接拍了一巴掌。妈的，你这是什么表情？宋南英俏脸一红，不悦地说道：我还以为你这个狗东西天不怕地不怕呢，原来也有认怂的时候啊！我笑了笑，就说他怎么会生气呢？原来是看到我刚才给顾南发的信息了。你怕白家吗？我可不是你这种软骨头，白家是挺厉害的，但我也不是吃素的，不怕就好。穿衣服，跟我去办件事儿，什么意思？顾家答应给我10个亿，结果顾啸天找了白道龙，让白道龙出面威胁我。你觉得我能咽下这口恶气？你想弄死你的那个便宜弟弟？关于我的过往，林柔跟宋南英说过一些，而且宋南英也调查过，所以他清楚的知道我的情况。我冷笑着说道：弄死他？那可真是太便宜他了，我得让他活着，让他眼睁睁的看着他所拥有的一切一点点的消失，直至最后一无所有。宋南英一怔，他盯着我看了一会儿，随后沉声说道：你倒是挺狠的。狠吗？比起我遭受的一切，这不是他们应得的报应吗？你遭遇了什么？宋南英好奇问道。宋南英知道我从小被拐卖，找回来没2年，就又被顾家逐出了家门。他知道我在顾家肯定过得不好，但他不知道他过得到底有多差。没什么，我不是一个喜欢提及过往的人，因为过去的一切对于他来说都已经是过去。不过不喜欢提及并不表示他会忘记。见我不想说，宋南英也没有追问下去，但从我的态度来看，我在顾家遭受的一切恐怕比他想的还要凄惨，不然的话我不会是这样的态度。所以你打算怎么收拾顾南？绑架他，跟顾家要钱，相信你要是出面的话，顾家会乖乖付钱的。狗东西，原来的是这样的主意啊！我笑道。对啊，你这妖牛逼的身份背景，我要是不用一下的话，岂不是显得你很无能？那我有什么好处？妈的，你还想要好处？老子又是给你亲，又是给你睡的，这还不算是好处？你可知道现在外面有多少人想要亲我，想要睡我啊？我理直气壮地说道。宋南英无语，这个狗东西怎么这么无耻啊？他是怎么把这么无耻的话说得这么理直气壮的？好了，赶紧换衣服，狗东西，去楼下等我。妈的，你身子老子都摸遍了，你还矜持个锤子啊！宋南英俏脸一红，他又羞又怒地瞪了我一眼。虽然这个狗东西说的是实话，可宋南英现在真的有种砍死他的冲动。见宋南英不说话，我又在他的翘臀上拍了一巴掌。妈的，愣着干什么？等着老子给你换衣服！宋南英被打得又羞又气，他赶紧翻身从我的身上爬了下去，然后裹着薄薄的毯子迅速进了衣帽间。宋南英也不想认怂，可没办法，他清楚地知道这个狗东西是真的能做出这种事情的。目送了宋南英的离去，我得意地笑了起来。